有几个？四个，够了，直接我进操！去了。咱俩拉到他们后面去，走走走。不用拉，不用拉，直接干。你硬实力嘛。往脸上倒一个。来了来了来了，拿个助攻不过分吧？拿个助攻不过分吧？都留怎助么有攻个不过枪分都吧？没捡着的啊？留个助攻不过分吧？楼外，嗯，死光了，没了。这里助攻在这里，我都助还攻能没他事。妈跟你们这群逼玩个毛啊啊！我跟你们这群不逼是玩他个毛来啊！脸上送我啊，跟他拉妈，你我跟啥你们这呀？群逼玩个毛啊！给我等着，我给你们留助攻，等着啊！我这人有仇必报的，等着。好的好留的，了呀！他妈的，你看留老了子给呀。不给你们留助攻？互相伤害的第一天。你看我给不给你们留就行了，看好啊！搞意思没有？自卫警吗？这里？绝地求生不是打打杀杀，绝地求生是人情世故。我操，咋了？咋了？摁错了，摁错了，鼠标磕到那个键盘了。我磕这么多下吗？是的，是的。外围跳了一队的啊，好像可能是蓝标那些人的防区，不知道会不会过来这边。
里面有个扩容。蓝电。蓝电吗？来搞一手。把你杀了。没有人啊，回去了。保驾护航，回头给他来一刀，给我六倍镜。 OK， 6 times go。你把木星大钢和九八克有嘛区别啊？样子和声音不一样，毫无意义，好吧？木星大钢的射速要比九八 K 快，最好用了单狙，雷 WY， 那跟九八 K 一样。那手感的话 ，MR 四好一点吗？二 D 七十四点伤害，八 K 七十九点，就你打中别人脖子不死的，不好意思。嗯，里面有人坐掉他吗？啊，这跳下来会掉血的，哎呀，真的气死了。没收货啊，这个大仓有人的，要收了，抱团直接冲。我换把枪，换把枪，换把大炮。老舔王了，你怎么天天舔吧？这还有两把大炮，来换一下。啊，三级甲没都没看见吗？我没看到。人在这里，刚才这样走，一路往上，往北，北往那个南，往北直接往一路向北直接清了。OK， 破塞板这里有。这个雷声多数是这个位置，我去支援一下。这个王军，支援一下他们。走。这一带。再往去吧，有点远是吧？到了再进去，没有。看到了，我们还有车。两个，右手方向，把他杀了，把车拿了吧。行啊，第四拳，要吃毒了。聪明的卫星往左边跑了。
又来了，走吧走吧，第四圈搞不定，第四圈搞不定，能走了不？能走了不？走啊，走走走走走。那 BB 我打一枪头了，他队友在狙。防区有人，围墙。打两枪，往后退了，上车了，他上车了，到你们了，各个位置。Biscay 可以扫 ，Biscay 可以扫，各位置出人。哇，牛逼！位置有人，我们的左手边。哇，只一枪打下来一个吗？对对对，我捡了两助攻。左手边，看到吗？左手边在跑。看到了，看到了。在这个位置，上高点跟他们打。默默，你可以偷他们屁股。前方也有个人在跑。默默，你吃点吃点毒，打点药，把他偷他们屁股。那我肯定要打。我看到的是一个人吗？你们说的左手边，我先看人家二点，两个，不是一个人，拉了三下了，上往山上跑了，情绪飙，啊，宝，别，这方区有人，别漏，来我这，啊，我拉不了了这位置，三个，你上，能往左拉吗？我想往左拉，拉他们屁股。我们只能这样进圈了，我再往左拉一点，我们只能这样进圈了，对对对，能这样进圈，下一周够吧，感觉他们跑了吧，他们是毒汤，他们往前走了，但是我们一定要往从左边往右边进圈，哇，这圈十秒钟跑了赢，人得直线了。跑了赢，跑了赢，没事，跑了赢。跑了赢的。这个位置。有人在裸跑五五方向。就那一堆。抄他们底吧。顶上五十五，他们在攻人，抄他们底。两个人，这拉不过，这拉过去要挨打，好吗？没事。顶上那边坐了。那个石头那两个，打了 mini 打，大树那里也要打。mini 那里有两个人， mini 那里有两个，我雷炸到了，我这边打到了，我去动车，这身甲好了，啊，后面，我操，完了，我只能跑了，我没办法了，你跑，杀了个毒狼，右一点，剩那里两个，这里剩两个。一个残血，一个没头，一个那个甲肯定是碎的，但我两下 AW 没死，妈的七九包贼屌，那两个可以清的，那两个很菜的，我真的觉得不厉害，一个没头的，一个没甲，百分百卡毒边的卡死他们，再打了看了圈再打。
因为这里是圈刚才啊，这个点上可以上，一个没头的，一个没甲，那远点远点走，远点走，远点远点，对对对，好了，帐篷那儿，走了吧，进圈吧，这个位置可以待。哎，我觉得你肯定要上山顶的，好像有人，你一定要看上山顶的，你下个圈不上山顶没得打。吃点毒，往左边的位置走吧。加油加油！冲冲冲冲冲冲！打他们，我感觉这个人已经被他打怂了。他还差一枪，干了，傻了，跟他趴着。稳住啊！名次，名次，名次！左杆下面那个防区，我觉得99%有人在这。我也觉得。左边那个倒挺像独狼的，刚刚开枪那个兵。右走吧，右走能活，左边活不了。我发现应该没人，人早打靶了。哎呦呦呦！看来你要拉了。哎，我只能往左走。三狗，你防弹一枚的，三枪身是7.62，是三枪身死，注意自己注意。这个人也跑了吧，从右边。在我脚下。
听到有人抽他了。啊，他被干掉了，在桌下，桌下面。啊啊！被原点抽了。